防火吗？少林？来吧，复仇烈焰布兰德。以前火狼随便速四的，因为一加了三秒 CD， 现在刷的有点慢，不过还是有办法，刷的细节一点就可以了。一定要让队友帮忙多打几下，第一轮野怪很关键啊！哎，你们别，这机器人都没进来，你们怕啥呢？怎么一直往后退呢？怯战蜥蜴是吧？拉扯一下就好了，这下路有点怂了，让我多掉了挺多血的。没事，对面死个也是刷的，拉扯一下。最后一个 E 收掉，这拉也很关键。我狼被偷了，我操！这人开局过来偷我狼了。不然速四没有什么问题，也是这样。这样的话，刷完这组直接吃这个蟹抓中好了。我赢了，我疯了。这个黑暗收割刷了就意味着什么 ？W 砸到他 ，W 砸到他再 E A 他肯定死。刚才 W 中就可以杀了，没中就没必要闪。其实火男伤害蛮高的，就是这英雄技能前摇太明显了，太容易被躲了。理论上面来讲，这个火男技能不空的话，这英雄是一个 T 零的存在的，但是实际上很难啊，只是理论上，而且他的手也比较偏短，跟什么泽拉斯这种英雄比起来，他的爆发有点不太稳定，虽然很高但是不稳定。如果有一双法穿鞋的话，其实可以去单杀对面了，前提是有个红尘。以前的话符能回升那个版本也是经济又多，他一没被砍，火男真的可以打野，而且很强。我之前给你们玩火男打野钻石局都可以乱杀，前年的时候了，他现在也去改了，导致我很多英雄玩不了，你们知道吗？打野打了打了就当成一个工具来玩了。可能已经死了，好像炸了，再见。以前野区刷两圈，你直接买打野刀，然后有红尘打人贼疼。因为火男被动的原因，它可以最大限度的刷新这个红尘的效果，知道吧？每一秒你都能享受得了，也就你们怎么理解呢？等于三个蓝城的伤害。玩火男打野的话，以前可以直接买的，不需要用完惩戒用几个之后才会升级，你直接花个650升级一个刀就行了，然后打架又贼强。中路被杀了，这个血量我一炸一下兵，破三，再给 Q 低一，这 W 分走会死，可能会差一点点，差一点点没死，他嗑药了，这个果子回点蓝，一套技能我来下了，可以全杀掉，不来吃吗？先杀个死的。还有大的，直接二骑手，他已经死了，往前冲，杀一个，好了，技能不要空，伤害非常高啊！
技能千万别空，直接先买面具啊，仪器章节版。之前带气垫神剑感觉蓝太多了，不带感觉又缺蓝，感觉还是得带这样。你这波可以先不推，再杀他一下，咬住直接秒。这火男技能打满非常高的二就弹三段了，加 QWE 三个技能，这六个技能被动再炸下七个技能，再吃个二塔吧。二塔的钱非常高的，只有边路的，中路的钱很少。不走可以给他秒。他死了，三环加红尘。一直烧 A 两下已经死了，怎么会没烧死呢？我红尘挂上了呀。第二件的话出冰杖，我这个点红尘可以烧个150左右的真伤的，再加我被动的灼烧应该是记了他。下路线放出来了，直接信赖割击甩大。看他走不走，绕一下。有些人有强迫症的。这死哥应该就打了蛤蟆，上来没倒，看他也没过来，啥意思？换了一个，现在三皇肯定能杀一个了。没大了，有大这波全秒掉了。我只要有红尘在，三个技能对面我都能杀，不管是谁。这死哥快十一，他两级二了，要到了他的强这个强势点了，现在。妈的，这青钢影还在后面啊！我看到他走的，怎么下路没过来？赶紧把冰杖买，不行，我得跟着这个下路走，人多一点。这青钢影现在不发育的58个刀，看到没有？他现在单个辅助来打，他现在满地图都在找我，再来个机器人，两个辅助搞我。来呀，打起来！我在后面伤害好高的，来个人开个团，听到了。这死哥又去刷去了，不过玩死哥确实都这么玩。你看我这波技能都空了两个，但是伤害还是这么高。再来一个小面具，血量这件装备加法强，双百分比加技能三百分比，再减速，这个血量待会满级3000血，又肉又输出。你在干嘛？你落后，你倒是上啊，鳄鱼！你落后，你又不上，你落啥后呢？晕住了，咬住。防火，他就是不敢上，他要等我上这个人，我忍不了了。有闪现有大满技能的，现在最后上了月塔再捡人头还捡不到，准备龙团了。
这两个也要死了，被动炸一下，这个机器人死了。看到没有，他算了，随便打的，他这不在塔下一交完都随便打，就剩下一个死哥了。我这个伤害爆炸高，随便打两套对面就记了。这心愿也把他的线全烂给他们打野了，他们打野前面原本是炸掉的。倒是去插一眼，把中亚买了十层戒指了。这个大，这个中亚得留着躲他大。我没魔看他炸下我挺痛的。咬他呀，你在脸上你怎么就不敢咬他呢？他就是不敢丢技能，然后再越塔再上就太晚了。直接咬就秒了呀，这死哥没闪。站在一起，对，闯火吗？少点，先把塔卸了呀，搞龙吧，这种队友打得 稳一点好了。大面具打了8300，小面具打了2000，两个面具加起来差不多20000了，这面具太适合火男了。来个人顶一下，咬他呀，鳄鱼！来个人开一下。这 EZ 是想吃火了，他一个 W 半血没了，没有机器人的守护者刚好半血。直接给他做的，中亚规避一下，他打我还是很痛的。没事，我杀两个 C 位，我都说了，我这装备三个技能他必死。哎，我差个技能没出来啊！而且我刚才中亚没好，这个点死个大好的比我快的，我这个要2分钟，他大招是我应该100秒左右，我要被他卡20秒 CD 这样，火男的装备改不了，只能这么一套。这杀死哥，这人技能交齐了他。一两段咬住，动不了。给他吧，我不需要了。我这打到这会完全都是单一个前排来打，你们发现没有？就我一个 AP， 哎，辅助算半个吧，两个大影波刀，哎，这么多魔抗，我感觉不需要蓝药，来个钢铁合击肉一点。这样的话，小面具可以再加点法强。鞋子换新的就是不够，得有沙轮收带一套才能换的，不然你跑不动。换了你就早死了。
是我死了，大多数还挺死的。果然这个英雄就是这样，你打完技能你死了无所谓啊。死哥是你死了无所谓可以打技能，火男是你打完技能死了无所谓啊。看似有点像，其实还是很不一样的。看到没，我这伤害10万，刚好四个队友加起来的伤害，遥遥领先。